他的另一首歌就是那个 Beach。 哦 Beach 那个 I knew。 老婆你就张个嘴我就知道你说的是哪首歌。They don't know what I'm doing for the culture, God damn. Culture. 没有被闪，没有闪退，是被审核了，家人，被审核了。家人们好，家人们好，家人们新年快乐，新年快乐。All the rumors are true, yeah. True, yeah. And you, yeah. If you believe what I do, yeah.Yeah. Yeah. Yeah. In the net. Dar, yeah. Sending all your town, trying to break a woman down. When the shit's going down, baby, take a look around. If you thought that I was scratching my ass, thinking about just waiting till the sun, they left me at the house. Beach. Oh, cool, yeah. Me and Carly, we cool, yeah. 谢谢玲玲姐。Sending all your town, trying to break a woman down. If it's still going on, baby, take a look around. Bitch, 你说谁呢？谢谢皮皮呗，可能因为刚刚亲嘴被封了，没事儿。你靠这边点，宝贝，你是咱们家的主角。啊、no， 你才是。我、嗯？那把钱转给我吧。一家之主，那家里的顶，家里的顶梁柱，一家之主都是管着所有东西的。一个成功的男人的背后，一定是有一个管事的女人。也不能这么一定吧，一定太绝对了，宝贝，太绝对了。那我就转给你好了。好，先下播一会儿，家人们。money啊，是不是？是啊，正好又凑个零。What？ 后面的是零吧？不是。嗯。你干嘛？你别这样，你别让大家都误会了。你别这样，大家都误会了。老公，你要再这样，我就生气了。他们都会觉得我是一的。然后是在什么状态下咱俩听哪个歌？去健身房啊，干嘛的时候？就那段时间听的。咱们搬家的时候也听这个。听的比较多嘛。Easy darling。喝的好差。Easy darling， I can't even look at you。谁是一？这都看不出来，我这么母？不洗碗，先洗完了。嗯，好困啊。Cause they made it eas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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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Easy.
好羡慕我们，不羡慕我们啥呀，别羡慕我们，你会过得更开心的。不发个红包吗？新年快乐。好，还圈到我这来了，圈到我头上来了，真会圈呀。各个直播间圈是不是，是不是各个直播间圈到一个直播间让那个主播发个红包，是不是你圈到我头上来？哎，我就是很喜欢那种现在那种感觉，就微醺，然后头也有点晕晕的，但是我没喝醉，甚至想拿起这个酒瓶来砸到自己头上。谢谢 S 姐，谢谢 S 姐。大家表演砸，那要不然你砸我的吧？砸你的干嘛呀？你本来就不聪明，砸啥呀？你砸这一下酒，但现在你脑子里进去了。My way to say Alisa did my way. My way to face all of my heart. I understand. I made my move. And it was all about you. Now I feel so far removed. You are the one thing in my way. You are the one thing in my way. You are the one thing in my way.You are the one thing in my way. You are the one thing in my way. You are the one thing in my way. 星星主动，张张不太主动。张张毕竟还是个小鲜肉，咱怎么主动啊？咱不能太主动。咱们就是个小鲜肉，咱们不能太主动。表面看起来很主动的人，其实是很被动。比如说，那你为什么最近想做一了？咱俩自己平时开玩笑的事儿，你非得在直播间说，他们都笑话我。笑话你啥、啊、他们的一都不如你爷们儿。干嘛？哦，不喝那个，别弄那个了，那个还是9.9的。这个是上一次剩的，这个是新的，这个已经不要那个变味了。不要，你不听话了，乖乖。9.9的不好喝。他那个新的是好喝的，你相信我。我。那你别喝。不要。那我就给你弄。去吧，滚，笑死了！嗨，姐夫，新年快乐呀！新年快乐！谢谢姐夫，谢谢。今天我看你们下午就在播了，是不是？那缺钱没够。缺钱没够，真是的，姐妹真是的，缺钱没够。你说这俩人，真是缺钱没够。今天是冰雪皇后的后妈，不是。我告诉你啊，我告诉你，大过年的你别让我删你，知道吗？姐姐，你为什么也要笑啊？妹妹，你不是啦，人家我。卧推140斤，就是所有想扇我老爷们儿的人都让我一脚给踹飞了。姐姐，你看我这么柔弱，我今天的装扮是因为今天是跨年嘛，所以我穿的是晚礼服，有没有一点就是那种董卿的那种知性感？董卿被黑的最惨的一次，董卿被黑的最惨的一次。谢谢我们家子然。谢谢自然。有一种知性感，有一种知性感，是吧？行，是不是有一种知性感？还不错的，不错的，不错。今天我多温柔啊！你们两个大过年，你们就这样说我。今天咱们怎么玩啊？都行啊。我随便，我听你们俩的。那如果你输了，你就模仿董卿老师主持一场吧。
这样不太好吧？我觉得。你自己刚说你在的听老师。没有没有，我说我的头发，我说哦，那其实我还挺想看驴蹬腿儿。人家今天穿晚礼服，什么驴蹬腿啊？那有事吗？你俩礼貌吗？好了，妹妹，我长那么大没有见过晚礼服，然后做驴蹬腿。不是，我觉得不行，人家今天这裙子太长了，怎么驴蹬腿？你瞅这裙子怎么长了？这么大呀，你这个裙子。对呀、啊，我这裙子拖地的。哦，天啊，还是腿短。那你就模仿那个冰雪女王，然后不不不，我可以模仿主持，我可以，我可以了，我可以了，你别说了，你俩再说我要气死了。过年你俩让我开心点好不好？那我俩干啥呀？你俩说你俩给我驴蹬腿，可以吧？是你俩今天闭麦了，行了，闭麦吧。我真的好想看驴蹬腿 ，Daddy。Cheers。我干了。你干了，我刚喝了一半，你就干了。我干，你随意。不嗨。Somebody that I don't know, but you're taking shots at me like it's Patron, and I just lie down. Let's die down. 7 a.m. Say it in the street. 听有点母，你瞎了。谢谢姐姐，谢谢薇薇安姐，谢谢薇薇安姐，谢谢赵小七，谢谢仔仔。你别说星星了，你说我就行，你别说星星。有病。谢谢妈妈，谢谢妈妈。谢谢妈妈，妈妈新年快乐。妈妈新年快乐。谢谢妈妈，谢谢。我第一次磕头了，没有。我第一次见到这个嘉年华，好好看呀！新年快乐，妈妈，新年快乐。我们山东区第六名了，家人们，我们第六名了。嗨嗨，那我先走了啊，拜拜。祝你们两个玩的开心。咱说了吧，也不用这么打我吧。咱说大过年的真是往死揍我呀，妈拿嘉年华嗨我。我们这一年也是刚就是刚见到嘉年华。哎，那也就行了，姐妹们，那咱们就是也别说啥了，要不来个驴蹬腿吧。我还是谁跟你说来驴蹬腿的？他俩妈妈送的，可能不是吧，就是这么起的名吧。好想听，只是这么起名字而已。好想看驴蹬腿。妹妹，那你就要稍微的介绍，稍微的主持一下吧，就是，主持的短一些就可以。你让我主持长，我也主持不了。我主持俩点，你俩也不能看呢。你真当我他妈主持晚会了？我能主持俩点儿在这儿啊？单口相声啊？真是你妈妈送的呀？不是吧？是。我们的直播间就是有很多妈妈，然后对。哦，是这样的。那吓死了，就有一个人说是他妈妈送的，给我吓一跳。我觉得怎么就是全家总动员揍我。全家一起上了，家人一块打。哇，这个衣服真的好。哇，你就来一个新年开场就行。哎呀，很有过年的感觉了，家人们啊，非常有过年的感觉了。我在准备后场啊，大家，我在准备后场。OK OK OK。我感觉太有趣了。台下的观众朋友们，你们好。
好，妈这边的朋友。大家过年好，新年快乐，新年快乐，欢迎大家！哎，女士们、先生们，祝大家2022年春节快乐！感谢大家的支持，欢迎大家收看我们的春晚总动员，感谢大家的支持，谢谢大家！祝大家万事如意，多赚人民币，万事顺心，多赚美金，万事兴旺，咱们多赚英镑了，家人们，开开心心的。啊，我好想这种自由的感觉呀！我这辈子最大的愿望就是永远都要做一个灵魂自由、身体自由的人。咱们就是说一定要自由，就喜欢这种自由的感觉。我想直接一跳，直接跳到那个天上去。脱衣服吧！啊！和自己喜欢的人一起过年喝酒就是幸福的，不是被抛弃的，是幸福的。当然了，没有人会抛弃星星的，我这辈子都不会让他输的，家人们，没有人会抛弃他的。谢谢。你是妈妈 She probably crazy in the you 唉，这歌有点伤感了，宝贝。很多人爱一个人的时候，他就会失去了自我，然后变得不像他自己了。我总算学会了如何去爱你，但我不会那样。早越去消失在人海，后来终于在眼泪中明白，有些人一旦错过就不再。栀子花白花白，栀子花白花白，落在我蓝色百褶裙上。爱你眼睛闪烁，我低下头闻得一阵芬芳，那是永恒的爱情。十几岁仲夏，你吻我的那个夜晚，让我往后的时光淋到又感叹。哎呦，他在干嘛呀？爱你的星光，没有病。嗯，那时候的爱情，为什么就能那样简单？而又是为什么的年少时？你别有病啊！怎么了吧？没有哭啊！谢谢一啊一，谢谢。在深夜里，你是否一样，也在静静追悔感伤？如果当时我们能不那么倔强，现在也不那么遗憾，你都如何回我？带着笑或是很沉默，这些年来有没有人能让你不寂寞？后来我总算学会了如何去爱，可惜你早已远去，消失在人海。后来终于在眼泪中明白，有些人一旦错过就不再。这是谁呀？我不认识啊。我也不认识你。别整了，别整了！我不认识你，我就不接你 PK 喽。不要再连我们了，我们家没有条件。有点伤感，这首歌。偶尔听这种歌挺好，提醒对方就是一定要学会珍惜，是吧？两个不敢对视的人，没有啊，家人们，我们是不是那种，我们不是那种唱一句话就是，哎呀，我说一二三。那个永恒的夜晚，别装了，家人，谁会唱一首歌对视一下呀？都是装的，别在我们直播间整那些没用的。我给咱妈打个电话，我说他怎么不给我消息呢？
我们家在干嘛呀？我们家亲戚真的过年都不管我俩，都不回消息。哎，我自己干一杯吧。喂，你在干嘛呀？啊、哦，咋啦？你有事儿吗？没事。那我们不看群消息呢？那我把你从群里踢出去了，你不要再回来了。你都不理我俩。你们吃饭了吗？刚吃了。啊，行行，没事了，拜拜。拜拜。拜拜。他们都不理我们。对呀、啊，外面都在放烟花了，好羡慕呀。我们俩去年是在济南过的年，也是就我们俩自己。然后今年我们俩是在青岛过的年，也是我俩自己。当然了，但是每次都有直播间的家人陪我俩，然后就看我俩耍酒疯。没有，去年过年是醉水。啊、哦，对，去年过年是醉水。醉水。嗯。